你绝对不能错过这部动画，里面有这个名留影史的浪漫片段。贵族小姐与流浪汉一吻定情，浪子为爱甘愿放弃自由，戴上项圈成为富人区的忠狗，与爱人共同守护着幸福的6口之家。美好的圣诞夜，小姐出来主人之家，主人为她精心准备了温暖小床，但小姐就像在寻找妈妈的怀抱。主人刚离开就要推门跑出房间，为了及早给她树立人畜分区的规矩，主人一次又一次地将她送回窝里，而小姐也一次又一次地朝着主人的房间找去。高高的台阶犹如难以跨越的天梯，每一步都显得那么艰难。小家伙对温暖的追求是无人能及的。他来到主人床前，一边哀求一边撒娇。主人最终妥协，在他温柔的叫喊声中，决定让他在大床上借宿一夜，即便每次都说最后一次。小姐却在一次次的宽容中长成了大姑娘模样。热情的她每天准点叫醒主人上班，熟练地将拖鞋送到脚下，然后开启她一天的快乐时光。跑到院子吓走那些没有规矩的小鸟，把昨天没吃完的骨头藏好，看到老鼠也不忘见义勇为。听到邮差的车铃响起，她知道每月一报的时间到了，报员也默契丢过报纸，小姐娴熟地接在嘴里。虽然回去的小门有些困难，但她每次都能想到办法，孺子可教。主人也不禁夸赞道，自从小姐会帮拿报纸开始，他们就再没看到过那些烦人的头条炒作。为了表达奖励，主人的早餐奶和甜甜圈都少不了她的。小姐对美食的享受到了相当纯熟的程度。吃完早餐，主人为6个月的她准备了标准成人礼，一个漂亮的狗牌就是她的象征。看着镜子里的模样，她也感到万分欣喜，转头就要去给朋友们炫耀炫耀。她首先找到的是正在掩埋骨头的查克。查克，是你呀，小姐。你看我有没有变啊？你刚洗了泡沫澡？不是，再猜。你是刚剪了指甲喽？也不对。那我看我是猜不到了。朋友一边应付着他，一边隐藏自己的美食，直到小姐在他面前晃动狗牌，查克才知道他有身份证了。他还特意嗅了嗅，确定小姐的狗牌没有甲醛的味道，项圈也是一流的品质，足以证明主人对他的用心。随后他们一起去告诉另一个朋友阿忠，他曾经是一名优秀的猎犬，可惜现在年老失去了嗅觉。查克和小姐知道实情却不戳穿，这是狗类的尊严。他也感叹小姐的成长速度，灵眸大眼，很难想象她曾经还在咬拖鞋，现在变成了大小姐。小姐听后骄傲地甩动双马尾，身姿傲然。听到主人回来的声音，再铁的同类友谊也没能让她忘记对人类主人的绝对忠诚和亲情。她要和主人比赛，看谁先到家门口。她的自豪来自主人的热情和温柔。来，请女士优先。温暖的炉火旁，她依偎在男女主人脚下，悠闲慵懒。主人有她的日子每天都很开心，她也对主人给予自己的位置感到十分满足。但没过多久，小姐就感觉遭到了主人的冷落。她让女主人带她去散步，见女主人不肯，她就试图陪主人在家里玩耍。可主人不仅不陪她玩，还打了她一下。虽然不痛，但女主人可是从来不打自己的。她怀疑是不是自己做错了什么事。朋友开导她，那是因为你的女主人怀上了孩子，他们正在期待一个小宝贝出生。小姐初长成年，对小宝宝不是很理解。朋友们继续向她解释，小宝宝就是小几个型号的人类，他们喜欢在地上爬，喜欢笑也喜欢哭，非常可爱，非常温柔。不知什么时候出现另一只流浪狗，他则说人类的小宝宝就是个小麻烦、小捣蛋，爱抓人也爱掐人，还爱拉别人的胡子。他给快乐家庭带来的都是麻烦。你要梳毛发，主人会担心你有跳蚤和寄生虫传染给孩子；你要叫唤2声逗孩子开心，主人会认为你很吵，打扰孩子睡觉，然后会将你隔离到角落里，再也没有可口的牛排，只能吃到宝宝的残羹剩饭，也没有温暖的壁炉，等待你的只有漏雨的寒冷狗舍。查克和阿忠连忙安慰小姐，人类不会那么残忍的。有句名言说，狗最好的朋友啊，就是人类耶。流氓听后感到无比可笑，想必这些家伙还没有见过小宝宝，不然就不会这么天真可爱了。查克难过的骂他是个半吊的二愣子，火气冲冲的将他赶走了。滚！别在这里，离开我们远点！好，小花狗。什么花狗？我叫查克。擦擦。你不会发音，别叫我名字。流氓离开时告诫他们，人类是很自私的，度量也很有限。当他们爱上小宝宝，什么狗都得让位了。小姐听后难免内心一愣，不知是真是假。时间一天天过着，主人夫妻每天就细心数着日历，等待孩子降生，对小姐的冷落有增无减。而事实就像流氓说的一样，孩子出生后，家里络绎不绝来了很多人看望孩子，主人更是忙得不可开交，根本无暇顾及小姐的生存和感受。小姐很是好奇，所谓的宝宝到底是什么样的，为何能让主人忘记她的存在呢？她偷偷爬上楼去，看到女主人轻声细语，温柔地和小宝宝聊天说话，小姐更加好奇了。她蹑手蹑脚地走进婴儿床，迟迟不敢探头观看，直到男主人将她抱了搭在床边，那一刻她才看清了婴儿的模样是那么可爱，而主人也并没有将她赶出门外。
看来流氓说的也有些言过其实。然而糟糕的日子并没有就此结束。没过几天，男女主人因是要外出一段时间，将由姑妈来照看孩子。她对待小姐的态度更加严厉，小姐只要靠近孩子，就会被她立马赶出门外。小姐只能接受被区别对待的事实。她独自走下楼去，在姑妈的箱子里遇到2只星罗猫。比起小姐的安静沉稳，它们则显得捣蛋许多，不是打翻花瓶，就是砸破鱼缸，甚至还打算去偷喝婴儿的牛奶。小姐听后自然不乐意了，于是半路阻截他们，结果一惊一乍的星罗猫将家里弄得乱七八糟。等姑妈闻声赶来，星罗猫还故作可怜，将一切的罪责都自然嫁祸到了小姐身上。讨厌的坏狗，居然欺负我可怜的小乖乖！为避免小姐再惹是生非，姑妈带她到宠物店里给她安排口罩。第一次享受特别待遇的她有些难以接受，拼命挣脱束缚冲到大街上。车水马龙让他有些不知所措，他拖着狗链在路上狂奔，发出的声响引来了当地的恶狗，他们一直追逐着小姐不放。小姐穿过铁轨来到废旧车站，刚好这里是流氓的生活区域。正当小姐无路可走时，他一个纵身来到她的面前，以一敌3看似没有任何优势，但骁勇善战的流氓还是将对方全部赶走。看着小姐头上的口罩，他决定帮她想办法解决。他们首先来到的是动物园，看到鳄鱼先生就迫不及待地请他帮忙。鳄鱼先生，你能不能帮忙把这个奇怪东西剪掉？可以，当然可以。没剪掉狗罩，却差点剪掉狗头。他们又找到海狸，借口说小姐头上的绳索可以帮她脱束时节省力气。海狸没有怀疑，一口咬断了绳索，小姐的口罩终于得到摆脱。不过话说回来，绳索确实帮了海狸大忙。哎呦，它还真是有用啊！离开的路上，小姐给他讲起最近的遭遇。流氓说他真是被那个家给绑死了。小姐反问他难道没有家吗？流氓觉得自己被严重低估了，他要带小姐开开眼界，什么叫一天一个家。这家四川馆子是他星期1的家，他喜欢吃老板的拿手好菜鱼香肉丝。转个弯的上海人家是他星期2的家，他喜欢这里的豆干牛肉丝。每到一个地方，他都给小姐仔细炫耀一番。最后他们又来到了汤尼烧烤，这里是他招待贵宾的地方，而且他还有私人专用通道。只见他在老板门上礼貌打招呼，老板看到后显得十分兴奋，甚至就像亲人一样陪他在地上打滚。他感叹流氓已经很久没来过了，心中十分想念。流氓将小姐介绍给老板认识，老板瞬间被他的高贵颜值吸引。老乔，快来！你看小流氓他带了一个女朋友来了。哎呀，小流氓，你还真有一套哎！说完，店老板准备好好款待他们，为他们端桌台，摆上蜡烛，当然还有双人份的意大利炸酱面。这顿烛光晚餐属实精致，两狗你一根我一根的吃了起来，浪漫不失优雅。更重要的是，老板还贴心的为他们拉起手风琴。走在夜空下，心中充满爱，那是我们甜蜜的约。星星在眨眼，仙女们在飞翔，在等美丽生命的夜。在歌声悠扬婉转中，美味的面条也渐渐吃完，于是有了这个名留影史的经典镜头。流浪汉和小姐一吻定情，小姐娇羞闭眼，流氓绅士地上最后一颗肉丸，他们双双沉醉于对方的美好，享受了心灵的交汇，暖流拂过心间。你是我最终的羁绊，我是你的真命天狗。星星闪烁为你说媒，是今晚你俩相爱，借着温柔甜蜜的夜。他们相伴来到新修的公园，在未干的水泥上，他们画出一生的约定，脚印就是身份的证明，无人能够替代。他们看到了热恋的人类，成双的猫头鹰，还有携手的白天鹅。皎洁的月光下，他们没有过多言语，就像说过了千言万语。原来浪漫不是谁的专利，人类可以，狗类亦然。他们待在一起，直到第二天太阳高升，温暖洒在他们身上。小姐还从来没有在外面过夜过，她打算回到主人家里。流氓一直劝解她放眼未来，围墙之外还有更加广阔的天空，可以自由自在。面对小姐的坚持，流氓尊重了她的选择。不过在那之前，他想带她刺激一把，那就是追母鸡玩。于是他们来到人类的鸡舍，流氓将母鸡们吓得胡乱纷飞，主人拿枪在后面追赶。好玩是好玩，但危险也无处不在。逃命的过程中，小姐遇上了捕狗队被抓走了。来到目的地，她才发现这里有这么多狗被抓了起来，还从同类口中听说了很多关于流氓的事情。
比如他有一个致命弱点，那就是见色忘友。他是我们的大情圣啊！首先是露露，然后是雪儿，还有维维。别忘了我妹妹玫瑰、阿红、秀秀、画画，就是这些喽。当然还有眼前的妖姬，他和流氓在一起的时间最久。虽然他是流氓，但他爱他。大家都感慨，没有一个能让他安定下来。而长者认为，不是没有，而是缘分未到。如果是像高贵的小姐的话，那她一定会深陷其中，永劫不复的。他们刚讨论完，收养所的人就来将小姐抱走了。据说是有人来接她回家的，这可能就是有项圈狗牌的好处了。回到家里的小姐被姑妈拴在窝里闷闷不乐，老朋友查克和阿忠找来，看她现在被人类亏待，他们想邀请小姐去他们的窝里，希望她不要嫌弃。他们及时的安慰给小姐带来不少温暖。还没说完，流氓也叼着骨头来看她了，几只狗都不理会她，小姐也对她爱答不理。想起收容所的遭遇就让她伤心和害怕，更让她生气的是那些有关流氓前任的传说。她一句也不想听流氓解释，让他将她的骨头带走。流氓以为她真的生气了，于是带着伤感离开。他没有注意到小姐是在乎他的，爱意无法隐藏。天空突然下起淅沥沥的小雨，不安分的老鼠知道小姐被抓，准备到人类家里盗取食物。小姐想要阻拦，却被绳索困住，无能为力，只能眼睁睁看着老鼠进入主人的房子。而姑妈却以为她在乱叫，打扰孩子睡觉。闻声而来的流氓得知后，按照小姐的指示从小门进入房间。毕竟不是专业出身，流氓与老鼠缠打的难解难分，甚至打翻了家里的很多东西。小姐知道大老鼠不好对付，于是也奋力挣脱了锁链。来到房间，正好看到老鼠即将进入婴儿床内，好在流氓及时阻止，但婴儿床还是被踢翻了，小主人也掉落地毯。经过最终的战斗，老鼠被流氓解决，但前脚也受了伤。正当他们为胜利感到高兴时，姑妈听到声响进来查看，看到婴儿床侧翻，她认为就是小姐和流浪狗搞的事端，于是将流氓赶进了杂物间，随后拨通收容所的电话。就这样，流氓被收容所的人带走。好在小姐的男女主人终于回来了。听收容所的人说流浪狗攻击宝宝，夫妻二人急不可待冲进楼去。看到主人归来，小姐也看到了希望，因为主人从来都无条件的相信她。看着她异常的行为，主人知道她要说些什么，于是跟随来到刚刚发生战斗的婴儿房，拉开窗帘，大家才知道原来老鼠才是罪魁祸首。查克和阿忠也自愧错怪了流氓，他们准备追过去拦下收容所的车辆。即便大路泥泞，阿忠还是鼻子贴地的寻索气味，好在他尽最大努力锁定了车辆的方向。追到后，他不顾个人危险冲到马车前面拦截，马受惊，车辆发生侧翻。与此同时，小姐也乘车匆匆赶来。当大家冲上前，才发现流氓被救了，可阿忠却被马车碾压倒地，生死不明。好友查克伤心到泪流，难道铁哥们真的死了吗？哀嚎声在夜空里荡漾。不过万幸的是，他并没有死，只是受伤需要疗养。后来没多久，流氓也放弃自由，进入了这个家庭，还和小姐生下了几个孩子，一家人其乐融融，幸福温馨。时间飞逝，但是浪漫却一直不减。虽然是距今65年的动画，但是影片中大量使用了人性化的处理，显得狗狗们的爱情逼真动人、新鲜有趣，角色的表情、形态都活灵活现，非常生动。即使与如今众多靠先进科技做出的动画电影相比，小姐与流浪汉也毫不逊色。通过这部影片，也让我明白宠物狗身上也有与人类一样的感情，不只是对主人的忠诚，还有对伙伴的友情，对伴侣的爱情。他们的生活里也有不为人知的色彩世界。摇一摇尾巴，扇一扇耳朵，一个眼神，一个动作，都是一个感情的抒发。只要你真心对待它，它就会以一种特殊的形式来回报你。影片除了对宠物的描写，当然还有男女主人的细节。细心的朋友一定能看出，男主人和女主人真的是神仙主人。小姐刚到家里，一遍遍的想和主人们睡觉，我还以为男主人会厌烦的打骂她，结果却是一次次的宽容她，让她和主人睡在一起直到长大。后来流浪汉说，男女主人有了孩子就会对小姐失去爱心，甚至抛弃，而实际上也并没有，主人还主动抱她亲近人类宝宝。再到后来他们外出回来，姑妈告状说小姐和流浪狗弄乱了家里，他们还是无条件相信小姐，然后跟随她去到婴儿房间发现真相。这不是神仙主人是什么？还有饭店老板和雇员，虽然形象看似有点坏，但平时就经常给流氓吃的。在知道流氓带了女友时，还贴心的准备烛光晚餐，然后在一旁演奏音乐助兴，简直不要太有爱了。影片中种种单纯且善良的浪漫，总能在人们心中开出一朵温柔的永不凋谢的花朵，就像托尼餐厅的那个夜晚，那个吻，那首歌。我在夜空下，心中充满爱，那是我们甜蜜的约。星星在眨眼，仙女们在飞翔，在等美丽生命的夜。亲爱的，让我拥着你。
享受心灵的交汇，细细闪烁为你所美，是今万里两相爱。在夜空下，充满人间之爱。